我们的交通五阶阁被谁掳走了？你们快看，这是奥特曼的武器。不知道，但是我怀疑这些武器的主人可能会知道点什么。啊，你的意思是说，找到这些武器的主人是谁，就能知道是谁拿走了冲动杰德？我猜是这样的。那还等什么？你们赶紧看看他是哪个奥特曼的武器啊？这个爪子不就是杰德之爪吗？没错，他的主人就应该是他，杰德奥特曼。哎，还真是杰德呢。事不宜迟。杰德奥特曼，你知道是谁偷了我们的超动杰德吗？我也没看清楚，不过我看见那个小偷的眼睛是红色的。红色的眼睛，这也不知道是谁呀。是呀，这线索太模糊了。事到如今，只能先找到他奥特双重剑的主人了。对对对，没准找到奥特双重剑的主人，就知道小偷是谁了呢。奥特双重剑的主人，我知道是谁呀。哎，就是他，德凯奥特曼。太好了，奥特双重剑的主人找到了。那我们来问问德凯奥特曼小偷的线索吧。好，我来问他。德凯奥特曼，你看到偷超动杰德的小偷了吗？我当然是看到了，不过我只看到那个小偷胸前有一个金色的 X。 啊，小偷的胸前有金色的 X， 再加上之前的红色眼睛，这到底是谁呀？我怎么听着像一个奥特曼，但具体是哪个奥特曼又想象不到。既然想不到小偷是谁，就别耽误时间了，赶紧把他贝利亚黄昏的主人找到，不就有线索了？说的没错，既然他叫贝利亚黄昏，那他的主人肯定就是他，贝利亚奥特曼呀。贝利亚黄昏怎么又从贝利亚手上消失了？因为贝利亚黄昏不是贝利亚的武器呀。啊，贝利亚黄昏不是贝利亚的武器，那还会是什么呀？贝利亚黄昏虽然叫贝利亚，但是不是贝利亚的武器。没错，他的主人只是借用过贝利亚的力量。你们上次说他的主人到底是谁呀？哎呀，就是他，泽塔哥塔天爪的呀。终于把贝利亚黄昏的主人给找到了。是呀，太不容易了。泽塔奥特曼，你看见偷我们超动杰德的小偷了吗？我也没听太清楚，我隐约看到是一个蓝色的奥特曼。蓝色的皮肤，红色的眼睛，胸前还有金色的 X， 这说的到底是谁呀？我感觉奥特曼都长这样，我也不知道是谁。那还浪费什么时间，赶紧看看他谢帕顿圣剑是谁的主人不就好了。说的有道理，谢帕顿跟维克特尼可是好朋友，他的主人应该就是他，维克特尼啦。啊，怎么不对啊？我也不知道啊。那可怎么办，不知道谢帕顿圣剑的主人是谁，我们就没办法知道这个红色的眼睛是否有 X 标志的，还是蓝色的皮肤的小偷是谁了。